兄弟们，又到了看恐怖片的时间了。今天继续讲美恐系列《森林恶鬼》。一个男孩在拍照时，突然听到树洞里发出了奇怪的声音。男孩害怕地凑上前仔细聆听，发现声音居然是他妈妈的，不断呼喊着男孩让他一起到洞里去，而且声音还越发凶狠，辱骂起来。这时，男孩的妈妈却是从背后出现，并没有在树洞里。而之后在回家的中途，妈妈还撞死了一头野鹿，是这头鹿径直冲向车子，主动送死的。而鹿与羊同样在外国文化属于邪恶的象征。女人不顾丈夫劝阻，执意要将鹿处理掉，然后全家一起搞个烧烤派对，可一刀划开肚子，这鹿的内脏却像稀饭一般流了出来，散发阵阵恶臭，令人作呕。女人也一下没了食欲，打算明天把死鹿处理掉。然而临近深夜，那只鹿的体内却不断有黑色液体流出，一双爪子从里面悄悄探出，撑开了鹿的肚皮。直到女人这边睡到凌晨2点，大儿子小迪却突然过来把她拍醒了，说自己睡不踏实，耳朵旁老听到一些声音。女人听到后也赶紧招呼儿子一同上床入睡，而她床头正好挂着一张屏幕，是用来监控5个月大的小儿子的。这时监控画面却偏到一边去了，女人有些不放心，就走下楼梯来到那间婴儿房，发现一个小孩的玩具在里面撞来撞去，而且窗户还被人给打开了。女人有些惊慌地看了下摄像头，接着一把掀开毯子，没想到里面竟是一捆废柴，孩子已经消失了。紧接着女人就看到他脚下一双黑手伸了出来，随着一双手把他拖进床底。不一会儿，女人抱着小儿子大半夜的出门了，走向了房子对面的一个森林里。而这一幕正好被下班的凯文看到，他想要追问邻居怎么个情况，却被身后的父亲叫回了家里。到了第二天清晨，女人的丈夫忙着清理那头死鹿，上班快要迟到了。儿子小迪像往常一样在家里看着动画片，与妻子简单打了个招呼便火速离开。他并没有察觉到妻子的不正常以及小儿子失踪的事情，匆忙驾驶的汽车往公司里赶去。有台车让他出门上班方便很多，而且现在有瓜子二手车平台，买车更加方便。我最近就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让我的工作生活更加便捷了。瓜子每台车都有官方检测和电池回购保障，还提供保险理赔记录，车况一目了然。总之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而在父亲离开后，大儿子小迪就被母亲吓得快要不行。他不仅发现母亲的洗澡水变成了黑色，而且还光着身体站在窗户那边，扭动着身躯，发出了骨骼之间摩擦的声音。随后他转过脑袋，露出了一副吃人的模样，盯着小迪看去。当凯文这边下班回到家，却发现邻居小迪溜到了自己的房间里，还没等他询问，外面便传来了母亲的呼喊。小迪则是恳求凯文不要告诉母亲他在这。凯文让小迪待着别出声，接着来到楼下会见了小迪的母亲。母亲先是笑着说他的儿子很喜欢玩捉迷藏，询问凯文小迪在这边没。凯文自然说没有，但女人不信，还要强行闯入凯文家中。 Hey, whoa. Hey, this is private property, okay? I decide if you come in. You're a very stupid boy. I'll snap that other arm. I'm 17. You can get off my porch. Baby? 直到听见父亲的声音，小弟这才敢从楼上下来，也让女人盯上了凯文这一家，还给他使了一个非常凶狠的眼神。在父亲安顿好儿子睡觉，却被小弟赶忙喊住了。他说妈妈今天很奇怪，与以往都不同。父亲听到后却露出了宠溺般的笑容。他说你妈妈从来都是个稀奇古怪的人，从她在网上学习载鹿的教程就可以看出。时间来到第二天，在岸边等待小弟的凯文迟迟不见他的踪影。因为凯文的父亲在这边开了一家码头，今天是安排他来教小迪划船的。凯文着急地询问同事艾米，他也表示今天没有看到小迪过来。事不宜迟，凯文火速赶到小迪家询问他的父亲，问小迪今天怎么没来上划船课。可父亲的表情以及回答都震惊了他。You know, your son, Dylan? My son? I don't have a son. Dylan, your little boy. Okay, what are you messing with me? I got no kids, kid. Hey, look. You have a son, all right? I've seen him. Look, man, I don't have time to think around. Just get off my porch, okay? 此时女人正躲在房子里面，注视着凯文他们的一举一动。而在离开前，凯文无意间瞥见了一个奇怪的符号，是一个 V 字，中间被画了一杠。凯文将符号拍下，并用浏览器识图。出乎意料，网上有很多相关线索。凯文顺着线索顺藤摸瓜查找起来，发现这个符号与一个恶魔有关，叫黑暗之母。他生活于树根以及树木之间，经常用人皮伪装自己无恶不作。
还最喜欢享用那些被遗忘的人。而看着邻居这一家子的神态也不像装的，两个儿子不见了还如此兴奋地做着饭。随后凯文叫来了同事艾米，希望他能与他一起调查。这时他们看到女邻居从地窖里出来，手里还提着个黑色塑料袋，扔进了垃圾桶。艾米也开玩笑地说，邻居的地窖中肯定藏了很多死婴。说完，艾米还不以为然，甚至来到了邻居家搞了个恶作剧，在门口塞了一张纸条后赶紧离开了。凯文着实为他的行为感到紧张，但很不巧，这一幕还是被楼上的女人给看到了。而纸条刚好被做完饭的丈夫发现，艾米在上面写的是说她知道邻居在地窖里藏了什么。丈夫看到也有些好奇，因为他很少去家里的地窖，就打算去瞄一眼，但却马上被赶过来的妻子打断了。她穿着粉色小裙子，想邀请丈夫喝个交杯酒，而丈夫看到这情况当然不忍拒绝，边走边询问妻子，说有没有看到什么孩子在这边捣乱。妻子这时却趴在丈夫耳边低声说了些什么，好像是一种奇怪的咒语。说完后，丈夫的神情就开始不对了，就连听他说话的那只耳朵也流出了一道血迹。此时他已经被夺取了魂魄。随后趁着夜色掩护，凯文急忙来到邻居家，打开了垃圾桶。他发现被女人扔掉的全是有关他儿子的一些物品。镜头一转，正在照镜子的女人扒拉了一下自己的眼皮，此时她身体上的皮肤已经开始溃烂萎缩，这张人皮很快就要过了保质期了。她急需寻找下一个寄生宿主，而在得知恶魔惧怕食盐后，凯文赶紧在自家房子周围画出一道结界。可食盐还没布置完，女邻居就突然找上门来。凯文看见后，只得连忙丢下东西躲回屋内。但女人此次前来，只是还给了他那张纸条，似乎这是对凯文下的一封警告书，让他少管闲事。然而凯文却并不打算放弃，他势必要找出失踪的小迪，查出这一家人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于是趁着邻居出门的间隙，他赶紧下楼打开了他们的地窖。如果下面真像艾米所说的那样，凯文便会立马通知警方逮捕邻居。可是在地窖，他并没有看到什么孩童的尸体，而是找到了一只诡异的羊头，身体也是用稻草编织而成的，上面还零零散散挂了几张照片。第一张是邻居他们一家，上面的丈夫脑袋已经被划了一把大叉，而照片也证实了他们家的确是有2个孩子的。凯文赶紧拿出电话通知了警方，可说到一半，他突然又瞥见了另一张照片，顿时眉头紧锁，跑出了地窖。照片上正是同事艾米一家人。 After your sister. What? Are you okay, Ben? What is this? Your sister. She's after her. Where is Lily? Is she with you? Who's Lily? Shit. 此时，莉莉正在玩着滑梯等艾米下班，可妹妹却没意识到，此时的艾米已经完全不认识她了。面对她的呼喊，也当作视而不见。莉莉以为是姐姐很忙，继续自顾自地玩耍起来。而她刚滑下滑梯，就撞见直冲她而来的女邻居。这边凯文赶到码头后，焦急地寻找艾米的身影，却看到了与那天夜里极为相似的一幕。莉莉正被邻居拉着手带入了森林。凯文看到这一幕，十万火急追了上去，跟着邻居的背影，他突然听见莉莉发出了一声尖叫。凯文循声而去，这才发现是从一个树洞里面发出来的。莉莉的手正不停地向外挣扎，凯文及时抓住了她，但恶鬼的力气实在大得惊人，凯文拗不过，被一头撞在地上昏死了过去。他一直睡到天黑才从地上爬起，似乎已经忘记了刚才所发生的事情。凯文神魂颠倒地回到了家中，却看到家门口停放着一辆警车，屋内的父亲在与几名警察喋喋不休。原来是邻居报了警，告诉警察凯文私闯民宅，打开了他们家的地窖。很快，父子二人便开始争执起来。凯文大喊着邻居杀了自己的孩子，还带走了莉莉，这些都是他亲眼所见的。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The lady next door. All right, she's doing shit, making people forget people. You mean Abby? The nice woman whose house you broke into? She's making people forget about their kids. Oh my god, I'm not listening. Just look in her cellar. Dad, I promise. Just ask Mal, okay? Stop it! She won't even know Stop who you're it! talking Ben, this about. is done! 最终父子俩大吵了一架，凯文还是没有赢得父亲的信任。他转身来到厨房，这时凯文的准后妈走了过来，对他进行了安慰，说你爸爸非常的爱你，他如此的严格也是出于对你的安全考虑。而在谈话间，凯文却发现后妈身旁的植物开始了枯萎。凯文很清楚，只有恶鬼出现的地方才会发生这种情况。紧接着，后妈突然脸色一黑。 Like this house. Stop! 父亲这边气还没消，便看到凯文做出如此忤逆的行为，他顿时就火上加火，让警察给凯文套上了手镯，把亲儿子送到局子里去了。
尽管凯文此时非常委屈，但他又立马看见了可怕的一幕。只见后妈趴在警察耳边低语着控制了他。果然，车开到一半，警察就突然瞥进了一条小路。凯文解释着说这不是去警局的路，可警察始终不为所动。随后他不顾凯文反抗，将其拖下了车，狠狠地摁在水里，准备呛死凯文。也就在这危难关头，曾经被凯文投喂的一只黑狗突然出现，它死死咬住了警察的手，把他拽到了一旁，但狗子还是随着一阵枪声倒下了。在失去理智的最后关头，警察及时终结了自己。同时，另一边，嘴上虽然说着不幸的父亲，还是决定到邻居家里去看一看，可却发现邻居这对夫妻已经惨死在了阁楼之上。男人上吊自杀，女人则是被开膛破肚，有个东西已经从里面钻了出去。不仅如此，在两具尸体的旁边还布置着一个祭坛。父亲不知道祭奠的是个什么怪物，但却在上面发现了自己一家人的照片。这时，后妈突然出现，一刀捅伤了父亲的腰子。他艰难地往楼下爬，摸起一根棍子挥舞过去。可是躲藏在后妈体内的恶鬼并没有受到半点伤害。关键时刻，凯文及时赶来救下了父亲。然而人皮被毁，恶鬼也当即从后妈身体破洞而出。凯文赶紧抱起父亲来到外边的汽车上，但随着楼上的祭坛那边遭到焚烧，即将启动车子的凯文瞬间便有了一些记忆。他想起之前坐公交车，有位老太夸赞自己是个小艺术家。当时凯文还有一些茫然，不知道老太说的是谁，因为从那时候他的视角看去，边上只有他自己一个人。You're quite the little artist. Thank you. Are Mom and Dad gonna get divorced? She's making people forget people. Okay, what are you messing with me? I got no kids, kid. Are your parents home? Can I help you? Dad? Hey, sweetie. I like this house. You were supposed to stay in your room. What's going on? We'll give you some privacy. Hey, whoa. You're a very stupid boy. 原来自己的弟弟也被凯文遗忘了。这时家中也传来了弟弟的求救声，凯文呼喊着他的名字追到楼上，却看到房间的窗户已经破掉，弟弟被恶鬼掳走了。事不宜迟，凯文急忙跑到杂物间拿了点工具，而因为祭坛被毁，也让同事艾米想起了自己还有个妹妹。凯文来不及解释，领着艾米跑进森林深处那个树洞。之后他在树洞周围淋满汽油，在给自己身上绑上绳索的同时，嘱咐艾米在四周撒上食盐。凯文说，如果10分钟后他还没有从洞口里面出来，那么请务必点燃汽油烧了这里。交代完，凯文拿着手电和枪下了洞穴，而洞穴里面不仅潮湿，还散发着阵阵恶臭。在深入途中，凯文也看到了地上有很多小孩的玩具。很快洞穴内便无处可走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口更为细小的洞口。听着恶鬼不断从里面发出咆哮，凯文也没有害怕，继续深入，因为他手里还有一把枪，可以与之一搏。没过多久，凯文便找到了被缠绕在树根之中的弟弟，他让弟弟一直朝着洞口跑出去，艾米会在外面接他。说完，凯文又接着寻找艾米的妹妹下落，却突然在一个转角后面看到恶鬼正在啃食邻居家的大儿子小迪。虽然凯文利用手枪暂时脱险，但肚皮还是被抓了一道伤口。而在他搀扶着弟弟往上爬时，听到身后传来了一阵女孩的咳嗽，是艾米的妹妹。凯文终于找到了她，他折断树干，呼喊着莉莉的名字。这时，恶鬼突然从背后的水面浮出，扑了上来。凯文也挣扎着拿起一旁的鹿角刺了过去，捅伤了恶鬼。在父亲的这一脚地板油后，几个人成功逃离了恶鬼的这片森林。之后，一切也看似恢复了平静，太阳照常升起。凯文的假期也随之结束，他的妈妈过来接两兄弟回家了。
只是让凯文非常不舍的是，与他相处了这么多天的艾米。艾米在离别前送给了凯文一朵花，凯文也回敬了艾米一个拥吻，两人就此别过。而在汽车渐行渐远，凯文摘下了耳朵上的花，他放在鼻子上闻了一下，发现这花居然没有花香，而枝干上用来固定的透明塑料也证明了这是一朵假花。看到这，凯文若有所思，有了不好的预感。此时在茫茫大海中，一艘小船漂浮在水面之上，是艾米领着新来的孩子们在练习划船。最后他看着镜头露出了意味深长的微笑。至此电影结束。最后再多说一句，瓜子9万9就能买特斯拉，